好，现在为大家呈现的这是一场女子比赛啊，60公斤级的超级战。红方荣城女将秋兰来自深圳胜利人和，蓝方选手金陵绣春刀韩鑫来自上海星舞搏击。韩鑫这边还拿到过了2022年全国自由搏击锦标赛60公斤级的冠军啊。今天对上了秋兰，两个人在年龄上也是相差了5岁啊。韩鑫是94年的运动员，秋兰是99年的运动员。身高臂展方面，韩鑫身高170公分，4公分的优势；臂展是169公分，同样也是4公分的优势。两人一上来打的还是比较小心啊。给正蹬，给扫踢，又是一个摆拳上去了，漂亮一个顶膝。前手顶上之后，后手摆拳。从目前来看，韩鑫的进攻逻辑会更明晰一些。感觉秋兰略微还是有一点点怵啊，就是自信心不是特别高，而且打得也比较紧。韩鑫之前是在泰国训练，后来因为这个特殊的原因吧，加入到了星舞创新俱乐部。那在武林风的战绩呢，韩鑫战胜过吴仪，点负张萌，又惜败伊朗运动员加法里，而秋兰在武林风至今还没有拿到过一场胜利。是的，而且秋兰给我的印象就是说他打的一向比较保守啊，然后今天面对韩鑫的时候，我觉得比以往他的比赛，可能也是长时间没有比赛了哈，就是打得会更加保守一些。慢慢的往里进，哎，正蹬给的不错，回一个扫踢，对，拳基本上都抡空了，漂亮。而且我们大家也能够感觉到啊，就是因为韩鑫这边刚好更擅长拿的是一个反架哈，而且就是在腿法的运用上明显比对手出的频次要多一些。前腿起得也非常的快，就提膝格挡做得也不错，有起码已经2次了吧，秋兰想要进来的时候都是被对手给挡出去了。到两个人继续回到比赛当中，又是给一个正蹬，对手还是比较吃这个正蹬的。移动完之后漂亮，连续两个连击，正蹬又上来了。所以对于秋兰来说，就是现在就是顶着头想往内围去进，也不是太好进啊，都被对手要不然提起个挡，要不然就正蹬直接给推出来。但是在拳的进攻上又不是特别的多。好，第一回合的比赛结束。还是需要有一个试探哈，没错，因为两个人毕竟是第一次交手，而且很长时间没有打比赛了。是的，我个人的感觉是秋兰在这场比赛第一回合上来之后，他自己的进攻逻辑没有想得太清楚，就是我究竟要去怎么样打对方，而且自己可能之前他更习惯于去打中近距离的时候呢，往内围进的这个过程呢又基本上被韩鑫给格挡了，要不然就提膝格挡，对，然后要不然就是起正蹬把对手给牢牢的限制住了，所以第一回合对于秋兰来讲还是略显有一些困难，在进攻输出上的办法不多。那么局间休息的时候呢，我相信胜利人和的教练啊也会给他对一部分的在打法逻辑上的一部分的指导吧，我觉得还是要换一个打法，毕竟这样打的话确实是在第一回合呈现出来的局面有点太吃亏了。鸭子他你要先等，你要先做，明白吗？你要先讲先做啊。OK, time's out. Ready? Five. Wrong tour.好，第二回合的比赛。是的，我们也看在第二回合秋兰会不会有一些变化啊。好，时间暂停，有最多5分钟的休息调整的时间。对，而且感觉秋兰这个体脂啊确实有点略高啊，就像个小胖子。对，一个小胖妞。但是这个我倒不是说特别纠结运动员体脂这个事儿哈，但是很多人看比赛就是肉眼可见觉得你体脂高的话可能没有这个紧致的这种有很多肌肉块的这种厉害，是这样的吗？
那是第一反应，就是大众认知，但其实并不是这样。但我会觉得今天就是这个秋兰的这个体脂啊，可能在移动端会让他显得略慢，受点线哈，对，略慢了一点，就是自己的启动速度可能会稍慢一些，而这个时间差又被韩鑫拿得比较死。你看他即便上压，韩鑫后退之后接着反击，前手顶出来马上就能够给到，所以这个对他来讲可能是有一些劣势存在。好，两个人到对峙当中，又是前压，前压之后要出拳啊，压上去之后没动作。对对对，就是秋兰今天这个就本身移动就慢一些，对，然后你好不容易压进去了又没动作，你就是好可以顶着头进去对吧，嗯，我挨两拳也进去了，但是你进去之后要干嘛你自己没有想清楚对吧，没有想很清楚，就好可能也想不了那么多。对，好不容易进去之后对手一个格挡，然后一拳打退之后，或者对手退半步之后，然后自己的正蹬马上就跟上来了，前中晃加后腿，所以在进攻逻辑上不是那么的清晰。所以你看这个位置马上正蹬上来，就是韩鑫对他的限制还是比较好，然后觉得自己身后没有空间之后马上打游走，就且打，就韩鑫现在是我且打且退也可以，对吧，就是你想顶进来的时候又顶不进来，是，那我们换句话说韩鑫现在还没有自己往上顶，如果韩鑫如果在第三回合选择换一个打法，他提前上顶的时候，那对秋兰可能更不利。对，对于韩鑫来讲现在就是进退有路，没错，又是给一腿，又是正蹬，又上来了。韩鑫今天也算是全面开花啊，对，就是要拳有拳，要腿有腿。但秋兰还是没有什么大的变化，他还是你看挤着头往里进进。对，但进去之后干嘛呢？对，你像这样的对吧？我往前顶一步之后，马上我的拳能够跟上。是。哪怕说我不求打到对手，起码给对手很大的一部分的限制，嗯，就是让对手陷入被动。没错。也是自己主动进攻和积极进攻的一个反应。又是顶膝，连续给拳，对。哦，这一回合马上要结束了。没错，其实到了内围的时候，我们看整个第二回合，秋兰在内围的时候并不会输给对手太多，就是我们两个人在内围相互之间的拼拳，那么对于大家即便不是五五开也是四六开，嗯，就是相互之间都有可能，但是在中远距离的时候，整个第一回合第二回合秋兰还是被对手限制的比较死啊。他过来的时候你就前手，前手的时候他再过来就撤出来，是不是撤出来后手或者后腿，你太往不好，你往后撤得太远，你自己把握不了这个距离的，你没有深呼吸。第二回合比第一回合要缓冲，知道吧，第三回合再快一点，第三回合再快一点，他移动，你看他移动，备，嗯，疲于应战。好，看第三回合的比赛。嗯，你看又是一个反架运动员。哎呀，这秋兰第三回合不好打呀。哎呀，雨辰都替你着急了，有点替你担心，替你着急。是，你看前手点出去，继续，还好现在还是且打且退的状态啊。退完了之后马上给正蹬，要不然就是给前手。后腿扫踢也有，真是韩鑫今天打得全面开花，感觉韩鑫是像在打一场练习赛一样，是吧，打得游刃有余，就是移动端也有，然后你看自己的前手能够打到，正蹬能够打到，就是后腿扫踢也有，所以就是武器库当中的武器特别多，就打得可能会更加的随心一点，对，更自如。好漂亮，对，秋兰就是你进去之后啊，就是你哪怕我进去之后我不打连击了，我顶着头进去挨两拳，然后我的重击，后手的重击马上能够跟上，
就是也行。高的高的高的，前手打完踢高的，前手打完高的。秋兰还是方法少一些，没错。就我个人觉得他还是没有想得太清楚自己的进攻组合要怎么打哈。那就算好没有进攻组合，就我们刚刚说的，我现在顶头进球挨你两拳可以，我能够接受，对吧？嗯，对。那我进去之后，我接下来的进攻我是要给你一个重击的后手，还是要怎样？想得不明白。他比较清晰的一点是我要进去，对，但是进去干嘛，嗯，对吧？这个事没想明白，没有想明白。对，而他进的这个过程呢，我们说今天韩鑫这边是你进来我就退，然后我退到一定的距离，我正蹬马上就跟上来了，是，要不然你进来我继续退，或者我保持不退，我的前手马上点上去就给你一定的限制，然后一看有机会，我的后手马上跟上，然后再加一个扫踢的连击。对，其实我觉得对于两位运动员来讲哈，对于尤其对于韩鑫，就像雨辰讲的，他像是打一场练习赛一样。但是我觉得对于观众来讲，这样的比赛真的让我们看得犯困。对，而且有点揪心啊，我有点替秋兰揪心。如果大家能够再回想一下俩人的这个移动端啊，就是沿着圈绳绕圈跑。嗯跑的这个速度又不快，对，然后一圈一圈转啊，要么顺时针，要么逆时针啊，就半圈一圈的这样来回转。你看又开始了，现在是开始就是逆时针转了，而且这个转都是韩鑫在带着走，对，对吧？你秋兰顶上来，然后我马上退，然后好，估计这会儿秋兰还要再往前顶，对，所以说这个整个转的这个轨迹是掌握在了韩鑫的手里，是，而且是且打且退的带着走，是。就像我们说的，第三回合韩鑫还没有改变自己的节奏呢。就前两回合对手吃这样的进攻逻辑哈，就是我以退为进，就这样的进攻逻辑，那我就沿着这样打。就是那其实作为韩鑫来讲，可能还有一个杀手锏没有使出来，就是我自己，就是由以退为进变成我主动的上步去压制对手的这个逻辑，我可能还没有用的。对。所以对于秋兰来讲，回头在播出的时候好好看一下我们的比赛录像啊，就是尤其是看一下自己的运动轨迹，还有自己的尤其是起腿的这个速率上啊，我觉得可能对他还是会有更大的一部分帮助吧。没错，那一起来期待一下本场比赛这场60公斤女子超级战的最终结果。好，感谢两位姑娘，现在宣布比赛结果，三位裁判一致判定27-30，蓝方胜。姑娘，祝贺韩鑫，感谢。